各位仙友，欢迎观看三生三世枕上书，我去找，我现在就去找，你现在千万不要冲动，好好调息，我一有九要偷消息，立马传音给你可好。折颜将东华帝君拉回宾日床，帝君深知自己此刻的身体状况，还不能施展内力，也不能感应到佛灵的气息，此刻他只能等待。折颜回到桃林，拉着白针，把玉溪的情况大概说了一下，两人马不停蹄去了青丘。去13日太成功都没有玉溪的踪影，白针推测道，难道他去了凡间？折颜立马带白针去了九重天阙驱动妙华境探寻玉溪的气息，整整12个时辰毫无收获。折颜垂头丧气道，我忘了，这丫头还是天外天的公主，这天外天除了有路标仙法，没有任何仙者可以找到，就算驱动妙华境也不可能找到，而且九丫头的飞花竹月和隐匿仙法修得极为精深，能够隐去自己的所有气息，除非他主动出现或离开天外天，否则咱们很难寻到他。白针建议道，咱们先去找浅浅。于是两人出现在洗梧宫，听哲言说完，白浅一脸黑线，赶紧起身联系玉溪，无任何回音。白浅无奈道，看来这丫头是铁了心不透露自己的行踪了。哲言和白针只能赶去蓬莱仙山，将经过说与东华帝君，东华帝君沉默了很久说道，哲言，你可有法子让本帝君尽快恢复修为？只要本帝君恢复了修为，本帝君就可以感应到佛灵的气息，就可以寻找到希儿。没有，我只能炼制一些丹药助你恢复，其余的只能靠你自己。哲言实话实说。帝君看向哲言说道，本帝君想返回太晨宫。哲言冷静地分析道，不行，这里仙气醇厚，最适合你修为恢复，再说了，你现在回去也于事无补。东华帝君没再说话，哲言说道，帝君，你精心修炼，找九丫头的事情包在我和真真身上，一有消息立马通知你。东华帝君轻叹道，暂时只能如此。话说玉溪离开蓬莱仙山之后，并没有去凡世，而是回了天外天，并且施展飞花逐月的仙法和隐匿仙法，隐去了自己全部的气息，进入了明凤殿的冰床上沉睡。但玉溪一直是那种爱玩爱闹的性子，根本不可能沉睡很久，基本上一个月醒一次，做点美食解解馋后再去沉睡一段时间。有一天，玉溪看着刚做好的糖醋鱼，突然肠胃一阵翻腾，呕吐不止，接下来几天都是这样，看到饭食会突然反胃呕吐。玉溪自言自语道，难道是生病了？但是自己也没怎么在意，反正自己是神仙，吃不吃没所谓。又过了3个月，玉溪再次醒来时，看到鼓起来的小腹疑惑道，我最近都在沉睡，醒来时基本就吃点水果，怎么还胖了？玉溪突然意识到自己的月信有好几个月没来了，联想到自己这段时间醒来的时候反胃呕吐，疑惑道，难道是我又有身孕了？玉溪又惊又喜，立刻伸手给自己诊脉，确认了自己的猜想，她的确是怀孕了，喃喃自语道，这是太好了，我又有了东华的孩子。玉溪知道九尾狐一族极难有孕，比如玉溪父辈兄弟四人，目前就玉溪一个子嗣，自从滚滚出世后，这段时间如今她一直没能再次怀孕，这次她和东华帝君一夜缠绵，竟然就有了身孕，这是何其幸运。玉溪心想道，东华，你一定想不到，我现在又有了你的孩子，是个女孩，你可知我有多开心？不过我还需要一段时间恢复自己的仙缘，等我回来后，我们一家人就团团圆圆，再也不分开，那我们的孩子就叫白圆圆吧。接下来玉溪暂时结束沉睡，每日看看画本，打坐，散步，按时吃饭。女娲娘娘也发现玉溪怀孕了，便将希儿生活安排得井井有条，让他可以心平气和地等着圆圆出世。3年的时间一晃而过，这天半夜，玉溪肚子开始隐隐作痛，并且越来越疼。玉溪知道自己快生了，他唤来黄姨找来稳婆为自己接生。玉溪整整疼了3天3夜，圆圆才呱呱落地，玉溪也精疲力尽地昏睡了过去。此时一道紫光落到玉溪的床前，黄姨本能地挥手祭出凤凰剑，横在来人的颈间，喝道，是谁擅闯天外天明凤殿？等紫光暗淡下来，一个紫衫银发的男仙出现在玉溪床前。黄姨看清了眼前的来者后收件行礼道，黄姨见过东华帝君。东华帝君挥手示意黄姨免礼，问道，黄姨，
希儿这是怎么了？黄衣说道。回帝君，公主殿下这是刚刚生产完，暂时力竭而昏睡。东华帝君问道。黄衣，你说什么？希儿刚刚生产完？黄衣说道。回帝君，是的，公主殿下刚刚产下一女，乳母已经抱出去喂奶了。此时一个身着粉衣的女仙抱着孩子走了进来，进殿行礼道，奴婢见过东华帝君。黄衣，乳母已经喂好了小殿下，现在已经睡着了。黄衣说道，你抱给帝君看看吧，这是公主殿下和帝君的女儿。东华帝君伸手接过粉衣女仙手中的孩子，仔细端详着，这个孩子跟帝君一样，拥有一头银发，额间一个红色的凤羽花胎记，原身是一只九尾赤金狐，虽说现在还是一个小婴孩，但是眉目之间已经可以看出这个女孩长大之后肯定又是一个倾国倾城的角色女仙。此时女娲娘娘推门走了进来，挥手示意黄衣和粉衣女子退下，看到坐在玉溪床边的紫衣尊神说道，东华你来了，你恢复的如何？东华帝君说道。东华见过女娲娘娘，多谢女娲娘娘出手相救，东华如今已然恢复，只是修为还需一段时间的修炼才能全然恢复。女娲娘娘笑道，东华，本座只是提供了一个修养的地方，真正救你的是希儿，在你恢复期间，希儿使用了本座曾教她的三种法术，其中包括了对仙体有损的冰雪风痕，如果希儿只是使用一次两次还好，但是她竟然不惜自损仙身，也要让你的体温正常。东华，你曾说过你会不惜性命保护希儿，这个誓言你做到了，而希儿也遵守对你的诺言，不惜一切代价保护你，看来本座没有看错仙者。东华帝君说道。女娲娘娘，希儿一直都是东华此生唯一想要守护的女仙，但是我竟然让她受了这么重的伤，请问女娲娘娘，我有什么可以帮上希儿的吗？如果需要吃金血，多少都可以。女娲娘娘笑道，东华，希儿救了你后回到了天外天沉睡就是最好的选择，这里汇聚的灵气仙泽和冰床可以修复他损伤的仙体和仙元，无需用到你的赤金血，你既然来了就在这里住下，用这里的仙泽和灵气恢复你的修为。希儿此次因怀孕暂时停止了沉睡，仙夏因生产陷入了暂时的昏睡，本座还是施法将希儿移入密室的冰床之上，再加上本座的施下的仙灵杖的仙法，等他醒来时仙体和仙人以及仙法都会恢复的。东华，你可等得起？东华帝君说道。希儿曾等我苏醒等了上万年，这次为了我更是等了上百年，我又如何等不起？女娲娘娘笑了笑，施法将玉溪移入了明凤殿的密室，说道，东华，希儿已经给孩子起了小名叫白圆圆，你来给孩子起个大名吧。东华帝君看了眼怀中的孩子，沉吟了一下说道，就叫他陈烟，加上希儿的姓氏，凤羽陈烟。女娲娘娘念了几遍说道，不错，是个好名字，东华，你还是去灵犀殿住下来等希儿苏醒好了。说完女娲正准备换来自己的贴身侍女烟儿带东华帝君去灵犀殿，东华帝君却先一步说道，女娲娘娘，我就在此处调息就可以了，我想等希儿醒来第一个看到的就是我。女娲娘娘听后知道东华的想法，启唇说道，罢了，你就在这里吧，你有什么需要就直接跟希儿的贴身侍女黄衣说，她会帮你解决的，陈烟就由本座来帮你带一段时间，你好好的调息一下。东华帝君点了点头，将手中的陈烟扔到了女娲娘娘的贴身侍女烟儿手中。刚刚启唇问些什么，女娲娘娘似乎看透了东华想问的话，说道，不必问了，本座曾说过胆敢伤害希儿的仙魔本座绝对不会放过，他还敢在本座的眼前刺杀希儿，本座就更加不会饶过他，绝望深渊本就是天外天最严厉的惩罚。好了，今天就讲解到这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赞同小影的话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我们下期见。